大家好，我是轩妈，欢迎你来到我的频道。在看视频之前，请给我点个小爱心，你的鼓励是我进步最大的动力。咳，一到冬天，身边咳嗽的人就变多了。一些朋友白天咳，夜里咳，感觉嗓子都要咳出火来了。为什么一到冬天就咳不停？咳嗽其实属于机体的一种自我保护机制，是咽喉部受到刺激引起的防御性神经反射。冬天气候干燥，为了避寒，大家还会开空调和暖气，室内空气就越发干燥。在这种情况下，呼吸道黏膜上的纤毛运动会变慢，气道的净化能力下降，空气中的粉尘、尘螨等脏东西更容易附着在黏膜上。而对于呼吸道冷空气有着直接的刺激作用，尤其是哮喘患者和过敏体质的人，很有可能冷风一吹就狂咳嗽。如果不注意保暖，使得免疫力降低，还会给细菌和病毒的入侵制造机会，一旦感染，咳嗽的发生率就更高。今天就分享一款食疗方，咳嗽好得快。白天吃完，晚上就止咳了。下面随着我的视频一起来看看怎么做的吧。首先准备一个雪梨，雪梨第一可以清热去火、化痰止咳。雪梨是一种性质寒凉的水果，它含有大量的果汁和葡萄糖。平时人们食用以后，自己能滋阴润肺，就能为身体补充大量的水分，而且可以起到化痰止咳的重要作用。平时人们出现肺燥、咳嗽和内热引发气管炎与肺炎的时候，都可以多吃一些雪梨，能让人们的疾病症状很快好转。第二，排毒防癌。排毒防癌是雪梨的重要功效之一，因为雪梨中含有大量的膳食纤维和一定数量的果胶。平时人们食用以后，可以把身体内的毒素分解，并且让它随大便排出体外。另外，它对人体内的亚硝酸和黄曲霉素等致癌物质有很强的分解作用，能减少它们对人类身体的伤害，能有效防止癌症发生。第三，补充水分。雪梨在最适合的炎热夏季使用，这时它能为人体补充丰富的水分，而且能清热解毒，能防止夏季中暑症状发生。另外，人们多吃一些雪梨，还能吸收丰富的膳食纤维，可以促进肠胃蠕动，缓解消化不良。接着再准备15克茯苓。茯苓的功效和作用：第一，促进造血。茯苓富含多糖、各种维生素以及锌为代表的微量元素。当茯苓中的这些成分被人体吸收之后，可以有效增强人体饱和体液细胞的免疫功能，进而提高骨髓造血能力。研究表明，茯苓可以有效提高白细胞，减少症患者体内的白细胞数量，也有利于稳定体内的红细胞水平。第二，促进消化排毒清肠。茯苓中的膳食纤维的含量很丰富，可以帮助肠胃蠕动，促进消化，加快体内代谢废物和毒素的排出，排毒清肠。并且茯苓中含有的一些药物成分可以有效辅助因炎症引起的一些肠胃疾病，对肠胃有很好的保健作用。第三，补气健脾。现在人民的生活水平不断的提高，人们对于吃食的要求也是愈加精益求精，但由于生活压力的影响，使得人们出现了很多脾胃不适的症状。在面对美食的时候，往往只能望洋兴叹或者忍受痛苦。中医认为茯苓具有健脾养胃的作用，可以用于脾虚泄泻，尤其对于脾虚运化失常所导致的泄泻带下有着显著的效果。洗干净茯苓放一旁，接下来准备适量的陈皮。陈皮是一种中药材，也是常见的食材，它有着非常高的药用价值和实用价值。第一，燥湿化痰。陈皮能够清除体内湿气，具有燥湿的功效，它可以消除气管
和支气管内的炎症，扩张气管，促进痰液的顺利排出。平时可以用于缓解慢性支气管炎、肺气肿、肺炎等引起的不良症状。第二，理气健脾。陈皮最重要的作用就是理气健脾，它含有特殊的芳香物质和挥发油，能够促进消化液的分泌。平时用它泡水喝，能够起到健脾开胃、促进消化、提高食欲的作用，特别适合那些脾胃不和或者消化不良的人群食用。第三，预防心血管疾病。陈皮具有扩张冠状动脉、软化血管的作用，可以降低血液粘稠度，促进血液循环，有效预防各种心血管疾病的发生。第四，还可以去口臭。口腔异味大的人可以用陈皮泡水饮用，可以有效清新口气，帮助消除口臭。洗干净的陈皮放入碗里备用。接下来准备适量的山楂。山楂是我国特有的一种水果种类，山楂可以生吃或者作为果脯，是中国特有的药果。山楂富含维生素 C、碳水化合物、多种矿物质、胡萝卜素等，具有健胃消食、行气散瘀。具体功效：第一，可以开胃消食。山楂味甘酸，归脾胃经，富含脂肪酶，可以增加胃酸分泌，提高胃蛋白酶的活性，帮助人体更好的消化吸收蛋白质和脂肪。山楂中的维生素 C 矿物质既酸甜的口味，还能提高食欲。第二，活血化瘀。山楂有活血化瘀的作用，可以扩张血管，解除淤血状态，对于气滞血瘀型的痛经、产后腹痛有缓解作用。第三，强心养心。因山楂可以活血化瘀，经常吃山楂可以软化冠状动脉，增加冠脉血流量，降低心肌含氧量，起到养心护心的作用，对冠心病、心绞痛有辅助治疗作用。第四，美容养颜。山楂中含有黄酮类物质、维生素 C、胡萝卜素等抗氧化，清除体内自由基，促进皮肤新陈代谢，可以延缓衰老、美容养颜。接下来把这些食材全部放入养生壶里，加入适量清水，按花茶的键煮15分钟。朋友们，制作视频不易，一个红心对您来说只是举手之劳，对我来说可以高兴的睡不着觉。这个视频麻烦您帮忙点个免费小红心，非常感谢。如果你也是咳嗽有痰，而且咳得很久，不妨试一下这一款止咳化痰水，然后把它倒出来杯子里，稍微晾凉，再加入桂花蜜，就可以直接饮用。好了，朋友们，今天的视频就分享到这里。如果觉得我分享的视频对您有帮助的，欢迎您的订阅、点赞、收藏、转发，也非常感谢您的耐心观看。我们下个视频见。